那不菜馆他老去了？知道。老太会在高头结婚了，高头你走的？我喊几遍了都没人理我，花这么大风的，赶快去找找吧。杨叔。在哪啊？这个好找到了奶奶？没有找到老太，老太手机还扔在家里呢。那不才光亮的时候去？不知道，爸爸你拿视频拿，我看都。拿视频拿视频。刚刚风老2回，就来自己帮你吃。老太，你没有钱，不需要你买东西。你今天买这么重的东西，你不累呀？还跑那么远的路，今天还刮那么大的风，多危险啊！老太高兴欢喜的把你的钱，我才有劲了。老太不需要你买，那小伙呢？我叫我爸爸妈妈买就行了。你在哪买东西帮你吃？我买什么你都我得把你的动啊。都吃你那点，心里过一个气啊！没把你吃钱高兴了糊涂。这哪你咋老去了？我找你个人走不走？你怎么到你进来哟？你买什么东西了？我自己会买的。要不然就怪老太后，妈也好远了。你这宝贝是买好来的，俺老婆来回回的，车子你给我走点去啊！爸，你不要说老太了，我已经说过老太了。你赶快把老太带回家吧，马上天要下雨了。没得别人说，我的中午还没吃呢，走啊，刚刚起中午。慢点。好的。哎，那边的风多了，俺就这里那么舒适这种管土的。风正当。那这么的还回去了。老太，我把你买的这个鸡腿都给你吃，你也喜欢吃。买这个。老太，你在这玩啊。我老太实在太好了，她知道我喜欢吃鸡腿，跑大老远给我买鸡腿回来，我怎么能对她不好呢？我老太自己这个鸡腿她舍不得吃，买给我们吃舍得呢。我要把这个鸡腿弄好和她一起吃。我再给老太上个番茄蛋汤，老太喜欢喝了。哎，吃饭了。哎呀，我们这时候自己挺像姑娘，你小雨了，真的。俺们那时候自己真香。香吧？还收个票的他呢？我知道老太喜欢喝。呀，有点掉的，好不了。我可以。我们小张会吃冰小菜。这个掉的。我们小张会吃葡萄。都是。啊，西湖喝汤。老太快点尝尝。好不啊？这个汤还真喝得很爽。他那呢？他那给你取去。哦，你给我取的。老太番茄汤好喝啊。